还好我有骑到隔壁，叫人再发动来不及了。下雨天为什么会发不动？那个阿姨今天一早下大雨的时候，她跟我说发不动。这题我知道，你又知道了什么？下一天不要出门。大部分我们遇到的状况就是漏电。大家想想看，这个就是电线，跟家里的吹风机的电线是一样的。当它有破皮，遇到水，它就会漏电。当电漏掉的时候，它就没有办法集中火力打到引擎里面，就会发不动了。这样知道了吗？漏电就会没办法集中火力，电会遗漏掉，就会比较容易发不动。像有些这种电子零件的东西啊，或是电线，其实老旧的我们就是要预防性更换，定期的基本健检非常的重要。像这种耗材性的东西，也是列为健检项目之一哦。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